大帅们，这不是恐怖主义。什么是恐怖主义？黎巴嫩寻呼机爆炸事件已致9死，约2800伤，其中包括数十名真主党成员和伊朗驻黎巴嫩大使。目前受伤人员仍在统计中。有人问，2024年了，黎巴嫩怎么还在用这玩意儿？中东许多武装势力因为当地斗争需要，很多人不使用手机，而是使用寻呼机。黎巴嫩真主党的战斗成员和官员就为了通讯保密防跟踪，平时大量使用寻呼机进行单线联系，只接受信息这种。主要它是单向接受，不会对外发射电磁波，因此就不易被侦测到，且接收命令很及时。这是落后文明对抗信息战的一种生存手段。但是没想到敌人会下作到这个程度，这个事情极其下三滥，反人类。因为寻呼机不只是黎巴嫩真主党、军人、政府人员在用，而是普通老百姓也在用。这其实是针对黎巴嫩所有人的无差别恐怖袭击，完全不管这些炸弹会造成多少无辜者丧命。超市排队，寻呼机一炸，前后2个排队的无辜者跟着倒霉。开车上路，寻呼机一炸，车辆失控，马路上的无辜行人跟着倒霉。乘坐公共交通工具，寻呼机一炸，坐在你旁边的无辜乘客跟着倒霉，而且炸了很多都是联络员，会断了组织联系。后续以色列估计有大行动，这对我们也是一个提醒。今天他们的传呼机可以炸，这要是在战时，苹果手机会不会炸？三星手机会不会炸？特斯拉会不会失控？ Windows 操作系统会不会死机？答案是肯定的。苹果手机、特斯拉、索尼蓝牙耳机，凡是带电池的都可以炸，一个个都是行走的炸弹。此次寻呼机袭击事件恐怕将在整个蓝星引发严重信任危机，这个时候就体现出了国产的重要性。所以咱们自己国产的自主可控产品和诸如鸿蒙等相关操作系统就凸显出重要性了。这次东道估计又要躺赢了。